大家好，这段时间是朱顶红的花期，有的朱顶红已经陆陆续续开败了，我们一定要及时的剪一刀，目的就是为了让它花开得更长久更艳。我这盆朱顶红开出非常艳丽的花朵，这两个花瓣呢已经花败了，这边呢还有一个新的花苞即将要开放。一月份的时候上盆也给大家分享了视频，用骨粉作为底肥，骨粉呢主要是含有丰富的磷钾元素，磷元素能促进朱顶红花芽分化，让它开出的花更大更艳丽。也为了让这个朱顶红生长得更加茂盛，长出更多的侧球，底肥呢也是放了一些发酵腐朽好的羊粪，羊粪主要是腐殖质含量高，能增强土壤的排水透气，非常有利于朱顶红的种球生长。剪一刀就比较简单了，把这个残花给它修剪掉，不要把整个花梗修剪，因为这个花梗是空心的，操作不当很容易导致伤口受到感染，导致种球腐烂。要想朱顶红开出艳丽的花朵，一定要把它放在阳光充足的环境下，起到光合作用制造养分，开出的花才更加艳丽更长久。好了，再见。